上在我们主舞台区精湛的演出之外哦，跟大家预告一下，明天10月11号他们在仁德区，12号是在北门区。如果呢要当这个追星族的话哦，也可以。好，接着下来呢，我们最后压轴的也算是强棒之一，就是来自日本的福冈大学银太鼓。我们知道呢，每次在准备这个太鼓就定位的时候呢，都需要一点点的时间。那么接着下来呢，我们要特别的跟现场的朋友们分享，其实呢，来自日本的包括哦，我们不管是在电视上，或是在我们这一届的南瀛国际民俗艺术节当中，来自日本的国际表演团队哦，每一个团队呢，真的都是非常的精湛。虽然他们或许呢表演的太鼓，但是呢，每一个团队呢都有不同的太鼓的表演精神。那么福冈大学的银太鼓呢，大家可以看到，最重要的，他们除了有中型鼓、小鼓之外呢，相信在彩街还有在主舞台已经看过他们演出的朋友们都知道，他们全身上下充满了年轻的活力跟爆发力，而且呢，在他们打太鼓的时候呢，仿佛我们每一位坐着欣赏的观众朋友都会觉得，哎，似乎好像要跟着他们一起跳起来，一起打起来，就觉得说，哎，我是不是要来学习打一下鼓，对不对？而且呢，更重要的，他们呢也希望借由他们带来的所有的鼓的元素，可以跟我们现场所有台湾朋友一起分享。其实呢，打鼓哦，除了要精气神之外，也需要有灵魂跟精神合一。当然呢，我们所有的这个团队的都是年轻的成员，年轻的成员呢，特别也要感谢我们台湾呢，在每次哦，包括日本跟我们非常友好，发生问题时间的时候呢，我们台湾都是跟他们永远站在第一线的。好，他们已经准备好了，你们。